烧、咳嗽、流鼻涕，可以称得上是家长最烦的3种的感冒症状。虽说不一定严重，但每一样都能把孩子折磨得好苦。当孩子表现出这些痛苦症状的时候，他们的体内也正经历着一场和病毒的战斗。今天我们将以流感为例，给大家说说在宝宝生病时，体内的细胞们究竟在干啥。单纯从理论来说，身体应对流感的机制很复杂，我们会通过 BBC 出品的《人体的奥秘》来和大家来展现。这部纪录片第4集以3岁小男孩罗恩为主角，讲述了宝宝的免疫系统分阶段对抗流感病毒的全过程。被流感病毒攻击，罗恩开始发烧了。图片来源 BBC。 病毒从罗恩的鼻腔进入体内的，可是让小罗恩感觉不适的不是病毒，而是自身的免疫系统。37度的正常体温是适合病毒繁殖的最合适温度。为了阻碍病毒繁殖，孩子的免疫系统会升高体温，以此来减慢病毒复制的速度。刚开始遭受病毒攻击的罗恩，在这阶段体温升高，于是他发烧了。图片来源 BBC。 发烧是一种症状，而非疾病。这时候家长需要密切关注的是孩子的精神状态。如果宝宝在发热期间并没有难受，不需要为了保持正常体温不断给孩子喂退烧药。当孩子精神很好的时候，急于退热，其实就是在给病毒提供加速自我复制的机会。家长要注意的是，如果孩子精神状态很差，还是要及时喂服退烧药物。另外，如果孩子的体温上升到39度以上，或存在热性惊厥、癫痫史的宝宝，也要及时服用退烧药物。对孩子来说比较安全的退烧药只有布洛芬美林和对乙酰氨基酚泰诺林，其他退热成分的药不要随意给孩子服用。另外，如果孩子不满3个月，只要发烧了，就需要立即就医。免疫系统正式出击，罗恩开始流鼻涕。图片来源 BBC。 流感病毒最开始侵入上皮细胞，在体内大量的复制，免疫系统首先派出单核巨噬细胞最快到达现场。为了减少复制，单核巨噬细胞去吞噬病毒，病毒在单核巨噬细胞的身体里面复制的非常慢，这样一来就减少了病毒量。图片来源 BBC。 巨噬细胞到达现场清理病毒。图片来源 BBC。 吞噬病毒的巨噬细胞2到3天就会掉亡，自我毁灭。鼻涕是巨噬细胞和病毒战斗的尸体，这时候鼻涕形成，于是这阶段可怜的罗恩开始流鼻涕。图片来源 BBC。 家长最常见的问题就是我家宝宝流鼻涕了，咋整？常见一些对症药，如艾畅，里面有种成分叫盐酸伪麻黄碱，会收缩鼻黏膜血管。用药后，宝宝看似不流鼻涕了，但是使用盐酸伪麻黄碱后，鼻黏膜血管会收缩，导致吞噬细胞无法通过体液到达感染现场，所以用药后鼻涕是没有了，但是我军战士也没有了。体内战斗加剧，罗恩开始咳嗽。战斗了一会，吞噬细胞也萎靡了。紧接着轮到淋巴细胞出场，威武霸气的淋巴细胞堪称病毒鬼见愁，它去消灭已经被病毒感染的细胞，比如已经被细菌进入的上皮细胞、巨噬细胞，同时消灭里面的病毒。图片来源 BBC。 淋巴细胞在杀灭病原的过程中会损伤自己的细胞，比如气管处被感染的细胞，所以会导致孩子嗓子痛。这个阶段的罗恩更难受了，不停的咳嗽，嗓子疼。图片来源 BBC。 咳嗽也是人体自我保护的机制之一，鼻涕可以通过喷嚏或者擤鼻涕的方式排出体外，但附着在气管和肺上的吞噬细胞自杀后形成的粘液，也就是痰，是通过咳嗽排出体外的。很多家长不知道这个原理，会急着给宝宝止咳，而盲目止咳会阻止这种机制，痰液堆积在气管上，让宝宝更加难受。所以不要再听见宝宝咳嗽就焦心着急止咳了，这其实是和病毒在战斗呢。这时候你可以让宝宝多喝一些水或者奶，增加身体中的体液，达到稀释痰液的目的，让宝宝更容易咳出来。如果咳嗽非常严重，已经影响到睡眠和生活，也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用药，减轻咳喘。防线再次升级，罗恩宝宝痊愈了。图片来源 BBC。 经历了前面的防线之后，
在流感病毒入侵其他细胞、结直细胞核之前，我们身体的 Y 型抗体充满了。比起一个个消灭流感病毒低效率，这些 Y 型抗体不仅能识别流感病毒，并召唤免疫细胞吞噬，还可以把流感病毒全部粘合在一起。这样一来，这些病毒就容易被吞噬细胞等吞噬，从而起到消灭病毒的效果。图片来源 BBC。 经过了自身免疫系统的一系列战斗，1周后罗恩宝宝终于痊愈，又活蹦乱跳了。图片来源 BBC。 在身体对抗流感病毒的时候，目前并没有有效的能够直接消灭流感病毒的药物。5岁以下的孩子是高危人群，如果疑似流感或感染流感，建议使用奥司他韦。但对于普通病毒感染引起的感冒，吃药1周好，不吃药7天也可以自己痊愈。如何帮助宝宝建立强大的免疫系统？图片来源 BBC。 看完这个科普，妈妈们可能还存在疑问，虽然宝宝可以战胜病毒，但难受啊，有没有增强宝宝抵抗力的药和食物，让娃少生病呢？要明确的是，目前还没有药物或者食物能够明确促进免疫系统更快更强发挥作用。比如最为广泛的维生素 C 号称能够增强免疫力，但这实际上只是一个猜测，因为维生素 C 是细胞内的抗氧化剂，可以帮助促成免疫细胞的双硫键生成。但是双硫键只是庞大的免疫系统的一个小小螺丝钉，螺丝钉再多对于免疫系统帮助也不大。但是可以安慰各位家长的是，疫苗、每天适量的户外运动2小时、合理均衡的饮食都可以帮助宝宝建立更加强大的免疫系统。除此之外，大部分病毒也是通过手这个媒介接触感染的，洗手也是很重要的防御病毒的方式啊。本文转载自微信公众号小微妙，有改动作者王尚琛，江湖人称苗苗妈转载，请联系原作者。